去。是你拽我来那呀，我不去，你已经去开了。这都到了，到门口了。我都知道你劝我出来没啥好事。开走都没那点事了，帮自己个忙。我又没有钱，我咋给你开？俺们家车就搁这摆着了，看不着不是？修好了？修了，修了。你哪个你撞的装没钱？哎，不说那了，反正修了不是了。过来，你啥事？哥，车修了吧？哎，小东你来了。啊。这个车扔这，那人家给你打电话你也不接，这车我以为你不要了嘞，弄半天。不是没。这我准备打走你的钱不接，打电话也不接，我准备给你卖了嘞，这是。不知道嘞，给钱去。几个提车杆，几个提车，但是还没跑过来啊。那我再等几天跑吧。跑了吗？你多少钱？先去付钱。这钱这那俩谁的车？你给，这他的，你的车你不给谁给？没多。也没多少钱，反正大几百块钱。几百块钱。几块钱都掏得起吧？不到1000块钱。付下去。你不是说3000多吗？咦，说玩嘞。这车是哪个？这样我给你多报200的我。没有。钱给我结了，钱不结得开车，你先给我结钱，先给我结账。这扔着你那人家来打电话不接，我以为你不要了嘞，我结账嘛。放个马上回那儿。让我结账。我咋给你结？就是咱俩也认识的也大家都没机会，是不是？你先车开走了，我找谁呀？就以后你姐你俩现在都弄不清了，不知道谁结账。你开走了，我找你找他。也许你俩想好谁结账去。下回你别在这边修啊！你哎，这哥就这修车便宜还好。那你咋不交钱给他结了啊？手头急嘛这不？那师傅这具体多少钱？反正昨天我就之前我给拍了本那些东西知道吧？有无灯罩，还有配比啥的看好。还有邮过来的东西。对，还有反正快递发过来是不到900块钱，差不多是890吧。哥还没要快递费嘞，哥自己掏了快递费。完了给他邮费，其实按理说才900多嘞，给咱890吧。哥天天这都手机给拿来了。那你890块钱都没有吗，小朱？哎，开都得付啊，开都得人多。哥说实话，这边修车生意，你天天都有生意啊。干车上了，搁这干9年了。你看修的咋样？你看完了吧？看完了。看不出来吧？过几天再跑一下。过几天跑完就完了。车是跟。不，给我介绍，是不是？那介绍。你买了车儿嘞，是不是？就早晚上就是这个。我钱算你欠我了。回头还给我。知道了。你一家人欠不欠？还你。那是给我扫码的了。关。过去了哥。我给你办没事。我今天过来开就完了。不是还没跑光吗？过几天再跑。这几天出去晚上别见水了啊，别见污水就完了。先用几天就完了。走了，师傅。管，好嘞。以后有啥事别再叫我了。咦，哎姐，你别给他妈付，这钱你出的。你赶紧叫钱还给我。我知道了，过2天都还你啊，别给他妈付。修个车的钱都没有。